上面来一只。远景破门攻坚，这次只花几秒钟就把门打开了。诈骗集团伪装成科技公司，在台中七期高级商办大楼租了三个楼层，为了避免警方查缉，采分层运作模式，机房部门分楼层管理，而且在三层楼都各装设了两扇门，其中还有内推防火磁吸门，要拖慢警方的攻坚速度。查获电脑及网络设备将近50组。警方说，诈骗集团强化门锁功能，就是要在远景攻坚时删除电脑内存资料，所以远景破门速度更要争分夺秒，利用电动油压车火速破门，夺回被他们删除的诈骗记录。我意诈欺集团多半以推广方式广邀赌客来下注，是吸引赌客大量入境后，再以不出金或封锁赌客等手法来诈欺赌客，让被害人逐步步入陷阱。警方调查，主嫌是才21岁的游姓男子，他跟同样21岁的女友组了规模20多人的诈欺集团，办公室内加装网络分享器，成员分工细腻，越做越大。21岁的游姓主嫌有2辆进口名车跟名表，他的女友则收藏了10几个名牌包。检警历经将近1年的搜证侦查，锁定机房处所，拘捕游姓主嫌等28人到案，全案依涉嫌诈欺、赌博、洗钱防治法及组织犯罪防治条例等罪移送台中地检侦办，其中有多达24个人被裁定羁押禁见，现在人被起诉了，若判决确定，主嫌最重可能会被关10年，并科1亿元以下罚金，犯罪所得最终也会被没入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